别再说自己是边缘人，强震警报发送，这样来。六日深夜，花莲强震全台有感，不少民众在地震发生前就收到气象局发送的地震警报，但也有人没收到，感叹自己是边缘人。其实地震警报并非所有人都会收到，地震警报是利用地震 P 波与 S 波的速度差， P 波在地层中传递速度约每秒 6.5 公里，晃动较小， S 波约每秒 3.5 公里，破坏性大，会强烈震动。地震站在 S 波到达前，先接到 P 波资料，推估时间、震央、深度与规模等资讯。若地震规模5以上，且任意县市政府所在地预估震度达4级，或是台北市政府所在地预估震度达3级以上，就会发送警报。另外，地震警报是地震发生后才触发，靠近震央的地区仍无预警时间，较远的地区就可透过警报增加应变时间。